每当我们游历山山水水，怀着好奇的心态，寻找大自然的奇妙，惊喜就会出现在眼前。有的像画，有的像诗，每一块都是独一无二。颜色很生动，是含有不同的化学物质。藏龙、卧虎、有种飞流直下3000尺的意境。敦煌飞天，逼真的棒球帽，鲨鱼嘴，卧龙，凤雏，有种空山不见人，但闻人语响。远山，远看山有色，近听水无声。看中间那一块，多像一个哲学家正在思考。旁边那一块多像一幅水墨画。河底的石头漂亮极了。